又是一台发动机漏油的车辆找到我进行维修。此台车的发动机从上到下漏的全都是机油，就连底盘的护板上面也滴满了机油。这种漏油的现象看起来非常的严重，其实维修起来非常的简单，就是此台车的气门室盖漏油。尤其是到了夏季，发动机一旦漏油，驾驶室内就会有很呛人的味道。如果漏油严重了，还会产生发动机着火。所以来说，发动机漏油必须及时维修。像此台车的漏油，就是这台车的气门室盖漏油。对于这种塑料盖，我们不需要更换总成，只需把塑料盖上面的铆钉进行打磨，就可以解决此台车漏油的故障。很多的车辆出现了气门室盖漏油，都被更换了总成，或者更换了气门室盖垫，换完也解决不了故障。唯独能省钱保留原厂配件的维修方法，就像我这样进行打磨，就能彻底解决漏油的故障。我们在维修的时候，在打磨气门室盖上面稳钉的时候，必须找一名专业的修理工进行打磨，磨不好了容易把盖给磨废了。塑料的气门室盖过了几万公里都会出现渗油的现象，塑料盖经过发动机的高温很容易会变形，这种现象属于正常现象，老铁们在维修的时候千万别花冤枉钱。这就是打磨完的效果，必须要稳钉跟气门室盖的表面浮层保持一平。我是来自辽宁省盘锦市的一名汽车修理工，我的维修理念就是以修为主，尽量不换。说我为老铁们省的钱，你们回家买点肉包点饺子吃，它不香吗？今天这台车是来自辽宁省沈阳市的一名车主大哥，经过了大哥的描述，在当地维修又换这又换那，说发动机漏油要把发动机全体拆下来，吓得车主大哥呀不敢修了。今天大哥通过了网络平台找到了我，给他的爱车进行维修，我必须得让大哥省钱，还得保留原厂配件。我的每一条维修视频都是从找故障点开始，找到故障点开始拆解，拆解之后开始进行维修，维修完了再进行组装。我把我每一步的维修过程全部展现给老铁们，这样的维修视频能让更多的养车人了解自己的爱车出现了故障如何正确维修，同时也能帮助到很多自己能动手修车的车主们按照视频的操作步骤进行维修。我的目的就是希望全天下所有的车主们都能够省钱修好车。现在的修车界什么样的修理工都有，老铁们在修车的时候一定要找准家。如果你们的车辆出现了各种问题困扰着你们都可以随时来咨询我。发动机上方的气门室盖已经维修完毕了，那么之前发动机上漏的所有的机油，咱们最后一步的操作必须给它清洗干干净净的，这些漏的机油和油泥必须给它清洗干净了。如果只修漏油的地方不给它进行清理，那么修了也是白修。这就是清洗完的效果，纯手工清理。发动机清理完了，再把护板上漏的油也给它清洗的干干净净的。从这些漏油的地方就能看出来，这台车漏油已经漏了很久了。今天大哥也是不枉此行，我们把它所有的漏油地方都重新给它处理了一遍。我这种维修方法，老铁们你们看了满意吗？